没一场。
瞧准窍，孙太子。万一我把你的鼻子刮弯了，或者是把你的嘴刮大了一点，那你就可能因此而失去了承恩的希望，冷冷清清的守住不飞。所以我要提醒你啊，不要小看我这句话。
经常侵犯贵国的边界，也经常骚扰我方。以前我方和大汉与你鞠躬相见，但愿今后能亲赴一家，不对外敌。一旦大汉有事，我方愿为大汉先去。善于说的有理，我们一言为定。好，一言为定。Thank you.
没有皇上，奴隶不知道。不知道？你这个皇恩中上主是怎么当的？是奴婢办事不力，误会食言，有扰圣听，忘记赎罪。起来，谢皇上。深夜奏乐倒没什么，可是这个琵琶怎么弹得那么凄凉？你知道是谁吗？这奴婢听说王强、王昭会弹琵琶，此刻不知是不是他。王昭君，皇上，据奴婢所知，王昭君虽然长年忧虑，相貌平常，而且现在为时不早，皇上还是不必多走。管家。Yeah.